三是对共建"一带一路"国家进出口好于整体。前三季度，我国对共建"一带一路"国家进出口14.32万亿元，同比增长3.1%，占进出口总值的46.5%。今年是共建"一带一路"倡议提出10周年，为全面展示10年来中国与"一带一路"合作伙伴外贸发展取得的成就。近期，我们编制完成了中国与共建"一带一路"国家贸易指数。该指数由2013年基期的100升到2022年的165.4。共建"一带一路"对贸易的促进作用持续增强。